结新年。谢主，咱会当伫新春的头一日，咱就当做伙来到上帝的殿中，要做伙来敬拜。好无？今仔日因为真侪兄姐对外地，也是讲真久无看见，做伙伫咱的会堂内面，无论是伫咱二楼的主堂，还是伫副堂，讲有转播，啊，还有线上嘛有转播，所以可能咱的位哦，可能会较小客一下，安尼较温暖，所以等下咱敬拜的时阵，嘛愿主的喜乐充满在咱当中，阿妹吗？阿门。咱拢是上帝的家妹，阿妹吗？阿门。好无？咱今仔日在敬拜的时阵，咱来带着咱的热情来伫上帝的殿中欢喜来敬拜，因为咱拢是上帝的家儿，阿妹。阿门。好无？咱要敬拜之前，咱起立之前，甲咱边仔的人讲：上帝的家儿，新春快乐！上帝家里新春快乐！好无？咱做伙起立，咱来吟这首诗歌，做伙来学乐咱的主。因为咱拢是上帝的子儿，咱拢是属伫教会肢体内底，所以这时咱要欢喜来学乐咱的主，阿门。阿门。咱来吟这首诗歌，我欢喜，因我属于耶稣，因为我属耶稣，我欢喜，因为我属耶稣，我欢喜，因为我属耶稣，哈利路亚，阿门。全在这边对头来，我欢喜，因为我属耶稣。我欢喜，因为我属耶稣。我欢喜，因为我属耶稣。哈利路亚，阿门。阿门主，阿门主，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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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跟咱边对唱的我欢喜，我欢喜，因为我属耶稣。我欢喜。我属耶稣，我欢喜，因为我属耶稣。哈利路亚，阿门主，阿门主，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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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阿门主。各位兄弟，咱都是上帝主耶稣吗？阿门。阿门，敢有较信心的好不好？咱举起咱手讲阿门，好不好？来，兄弟，咱拢是上帝耶稣吗？阿门。阿门吗？阿门。咱来甲咱隔壁的人讲，你是上帝耶稣，我嘛是上帝耶稣。你是属耶稣，我们属耶稣。阿门吗？阿门。我们用华语来唱，我欢喜，因为我们是属主耶稣的。阿门。我欢喜，因我属主耶稣。我欢喜，因我属主耶稣。我欢喜，因我属主耶稣。哈利路亚，赞美主，赞美主，赞美主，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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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从在面，我欢喜，我欢喜，因我属主耶稣。我欢喜，因我属主耶稣。弟兄姐妹，如果你是带着信心说：“是的，我是属耶稣的。”就要大声的说：“阿门！”赞美主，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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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不要赞美，我们要感谢主，一起来！感谢主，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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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感谢主，我欢喜，我欢喜，因为我属耶稣。我欢喜，因为我属耶稣。我欢喜，因为我属耶稣。哈利路亚！阿门主，阿门主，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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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感谢主，感谢主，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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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主，基督主，基督主，阿门，基督
主，阿门，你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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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主，阿门，哈利路亚，再来听，阿的主，阿的主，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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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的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哈利路亚，咱拍拍感谢这阿乐咱的主，咱无论有阿乐有感谢有祈祷，咱就来大大来信靠咱的主，阿门吧，阿门。咱来吟这首诗歌，信靠耶稣真正甜蜜，信靠耶稣真正甜蜜，只有信靠主的话，只有点你主的应允，信靠主好奇无限，耶稣耶稣真正可靠，最最属已经证明，耶稣耶稣做对耶稣，我是心那坚定。走来拍手来，我来做呀。新春的好一日，咱就来大大来信靠咱的主，来个来吟，信靠耶稣真正甜蜜，只有信靠主的话，只有点你主的应允，信靠主。大声来呼求耶稣耶稣，你是咱所可爱，信靠主，哈利路亚。耶稣耶稣，我对耶稣，我们来扬起咱的手来念耶稣耶稣，耶稣耶稣真正可靠，最最属已经证明，耶稣耶稣，我对耶稣，我是心那坚。继续来拍掌来赞美我们的耶稣，我们用华语来唱，宣告我们信靠耶稣，要领受耶稣所赐的福气，阿门，阿门。一起来唱，信靠耶稣真是甜美，只要信靠主恩典，只要站在主应许上，信靠主往复不变。耶稣耶稣何等可靠，多少世上应证明，耶稣耶稣宝贵耶稣，愿我信心更坚定。我们来唱第二节，愿神的喜乐充满在我们当中。一起来唱，信靠耶稣何等甜美，只要信靠主宝血，只要凭着纯一信心，死罪罪我不热血。耶稣耶稣何等可靠，多少世上已证明，耶稣耶稣宝贵耶稣，愿我信。好不好？从头到尾直接来唱，信靠耶稣很是甜美，只要信靠主恩典，只要站在主应许上，信靠主，一起来宣告耶稣，耶稣耶稣何等可靠，多少世上已证明，耶稣耶稣宝贵耶稣，愿我好不好？我们举手向神来唱，耶稣耶稣何等信靠，多少世上已证明，耶稣耶稣宝贵耶稣，好不好？如果你也想领受这样的信心，再唱，耶稣耶稣何等可靠，多少世上已证明，耶稣耶稣宝贵耶稣，愿我信，好不好？唱愿我的信心，愿我信心更坚定，愿我信心更坚定，好不好？给耶稣热烈掌声，感谢赞美他，也
因为他是我们可以信靠的主。阿们。弟兄姐妹，在今年我们要再一次领受悠长教会这样的目标，就是要恢复起初的爱。我们要求主点燃那复兴的火在我们当中。我们每一位，无论是在初期认识耶稣，或者是进到教会，我相信每一个人都被圣灵感动，被神的爱给触摸。好吧，我们透过这首诗歌，再一次回到主的面前，愿主的爱再一次的来帮助我们，点燃我们，那恢复那起初的爱，好不好？用这首诗歌再次献上我们自己，爱耶稣，赞美耶稣。当头一次遇见了你，我的心充满欢喜，哈利路亚，喜乐满溢，主耶稣充满在我里，头一次的爱，最甘甜的爱，耶稣。求主来帮助我们。当头一次遇见了你，我的心充满欢喜，哈利路亚，喜乐满溢，主耶稣充满在我里。
最真实的爱，耶稣，耶稣，我的爱。是不是再次唱耶稣，耶稣，你是我们的爱。耶稣，耶稣，我的爱。最后一次，对我们的心来唱，是的，耶稣是我们的唯一的爱。耶稣，耶稣，我的爱。好不好？最后，各位兄姐，我们再一次的来宣读我们悠长教会今年的目标，好不好？一起来，恢复起初的爱，点燃复兴的火。再一次，恢复起初的爱，点燃复兴的火。最后一次，恢复起初的爱，点燃复兴的火。阿门，哈利路亚。来呀，咱着用野火唱歌，救咱的石盘出欢喜的声。咱着到伊的面前感谢伊，用诗歌伊出欢喜的声。因为耶和华是大的上帝，是大的王，赢过拢总的上帝。这是咱来吟圣诗，圣诗434首，主恩典大慈悲。咱来三甲来吟。会众请坐。咱这时来请老兵市长老传咱君传感恩祈祷。请咱同心来祈祷。当这天公地，上帝你的荣耀，也强壮保养伫你的手所做一切工。阮着用感谢来入你的门，用懊恼来进入你的院。主，阮要感谢你，阮要懊恼你，因为你一切创造是好。主，阮感谢你，阮众人欢喜伫新这年头的头一天，阮会当找求上帝做好康。求主帮助阮，也互阮伫新的一年，也互阮新的恩典，也互阮新的祝福。因为主你的恩典是讲袂尽，甲算袂了。主你的祝福是一站一站过一站，是一站一站过一站。主啊，阮感谢你。主啊，阮相信，阮旧的2024年已经过，
当阮众人带着欢喜的心情来迎接这个新正年头的2025年的时阵，主，阮要恳求耶和华上帝，你的神会当甲阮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三个地地，赐福阮，帮助阮，也互阮逐工拢有新的代志做伫你的身上。主啊，也互阮逐工会当主你来唱新歌。主啊，也互我，互你的恩典，互你的怜悯，逐工拢是新的赏赐点伫阮的当中。也互阮每一个兄弟姊妹拢有新酒新配粮，逐工拢赐了新的应允、新的恩典、新的祝福，临在感伫阮的身上。因为阮相信。上帝，你变换新，主啊，你旧的代志已经过去，咱拢要变正新的。主啊，恳求爸上帝，阮来到你的面前，阮就是要享受上帝你将迄个新的恩膏、新的恩宠赏赐伫阮的当中，也互阮逐工起床的时，阮逐礼拜聚会时，阮逐工奉耶稣你的名组织的时，阮每一个兄弟姊妹拢有新的。歌来唱伫阮的嘴内，主感谢你，愿一切的荣光拢归于你，也将这个平安，将这个欢喜，常常赏赐点伫阮所有当信兄弟姊妹的身上，愿一切荣耀归于阿爸爸上帝你的名，愿咱的同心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求，阿门。咱即粒启用，咱请伊来面顶了，带咱启用。咱即是咱三个来启用，咱伫咱的顺序表的后壁边，咱伫遐咱看到是咱三个做伙咱来启用。咱用台语会来念这启文。正月初一来教会，信心热度亲像火，信仰加天福满杯，使咱年年平安过。正月初一做礼拜，圣经道理真澎湃，主的恩典同人爱，平安喜乐报世界。正月初一是新年，大人囡仔笑眯眯，祈求上帝赐福气，五谷丰收大趁钱。新正正日29暝，囡仔摕到第二钱。全家围炉来团圆，靠主信心拿加天。阿门。学乐，咱首先要请双年圣歌队来学乐。
咱多谢上帝圣歌队为咱献首俄罗的诗，咱即时请妇女圣歌队来献诗。
咱就招妇女圣歌队为咱献上美妙的歌声。这是请你教会上少年、上活泼的儿童牧区为咱献俄勒诗。咱儿童牧区献诗上济人个翕相个啦吼。哎，拍鼓来鼓励一下吼。
感谢主，咱儿童牧区咧献诗的孙秘书国际记者会吼，哦，足侪人翕啊。手机啊，摕着翕袂拢翕袂停哦。咱即时来拍鼓啊，来甲伊鼓励一下吼。看来因咧献诗心拢洋呀吼。咱即时来恭守上帝话，啊，咱请本地中长老带咱读恭守上帝话。咱做伙来看上帝话。上帝话记载诗篇133篇第1节到第3节。恁来看，我来读。第1节，看啊，兄弟好好三角徛起，是何等的好，何等的安乐。这通比拼迄个贵气的油，停伫头壳顶，流到喙手就是阿伦的喙手，佮流到伊的衫躯。也通比拼迄门的露水，落伫锡安遐的山，因为伫遐耶和华有定着祝福，就是永远的活命。愿上帝话帮赞祝福咱。咱即时俄勒请社青牧区、学青牧区来献诗。
随主的脚步，学习真正的爱。咱多谢社青、学青、牧区的学乐。咱即点请教会圣歌队来献学乐的诗。感谢教会圣歌队为咱献唱这么美妙的歌声。这是讲到咱恭请咱主任牧师、陈牧师来讲到伊的题目是“迎春纳福，对信仰开始”。各位弟兄姊妹，大家互道新春恭喜！
福杯满溢。我们把荣耀归给神，哈利路亚！感谢爱我们的神，保守我们经过2024年，我们迎接2025年的新春。真的，我们感谢我们有我们的双联圣歌队、妇女圣歌队、教会圣歌队，还有我们的社青、协青、儿牧的诗班，带领我们感谢进入他的门，赞美进入他的宴。让我们在新春的初一，在他的殿中来称谢他，来感谢他，来赞美他，来高举他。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主啊！今天第一次参加我们右昌新春称谢礼拜的，有没有挥挥手啊？第一次有没有？有几位了哈？我们拍手欢迎他们啊！今天我们原住民的家人特别挥挥手好不好？哦，他们参加我们的新春。其实这个农历新春是华人比较有的传统哈。我们原住民大部分都在新年，他们都过年、圣诞庆祝了哈。那感谢主哈我们很有福气可以过2个新年了哈，这是我们特别的恩典哈。那我们教会在新春能够一起来称谢神我们一起在属灵的大家庭能够团圆非常的喜乐。刚才唱的诗歌都是在诉说神的爱，诉说神的恩典。虽然我们可能在2024年不一定都是顺利，不一定都是如意有时候也有撒旦的陷阱，也有一些撒旦魔鬼的攻击，也有一些病痛的围绕无论如何，我们感谢上帝，上帝保守我们，上帝保护我们，他引导我们，使我们可以平安的度过。那我们现在迎接新的2025年，我们期待上帝能够赐下平安，赐下福气，让我们能够靠着他，能够勇敢的向前迈进。阿们。感谢上帝在新年我们都放假，今年放假9天不仅家庭能够团聚，也可以跟很多的亲朋好友见面，那也可以各地去走一走让我们重新得力来迈向新的一年在我们台湾的社会现在越来越蜕变得很快速，感觉那个年味好像越来越那么浓厚。但是感谢主，我们教会在新春这样也是一个新的一个文化有一首诗歌刘长老常常在带领我们恭喜恭喜那首诗歌我们无论大街小巷，大家见面第一句话就是恭喜恭喜虽然可能在外面也不一定有这个机会，但是在教会，感谢上帝，我们可以真的一起互道恭喜互相祝福，互相勉励。所以这首诗歌有人也给它改成，等一下可能也会唱愿主耶稣的恩惠、天父的慈爱、圣灵的感动，时常与我们同在。这个诗歌也成为一个祝福所以我们进入了2025年，弟兄姊妹，无论是过去如何，但是新的一年愿上帝赐给我们都平安、喜乐、福杯满溢。感谢主今天牧师透过诗篇133篇短短3节，要跟我们分享的题目就是迎春纳福，从信仰开始。我们都盼望天天迎春日日纳福怎么能够有这样的恩典呢？其实信仰是我们的关键所以在那个新春的对联有一句我永远都记住因为以前我都在写春联，都背在脑海子里面元旦先仪听福音，新春所要行天路
就是我们在这个新年的时候，最重要你就是要听福音，当然就是要听神的真理，那我们才能够走在合神心意的道路。希伯来文他们的这个新年叫做 Rosh Hashanah， 这个新年的希伯来文的意思是什么？就是有开始，我们有反思，我们有醒悟，我们有重新的这个意思。这个 Rosh 就是头，就是初，就是始。今天是初一，就是初。那这个哈是一个定冠词，那 Shana 就是改变、更新、改变、更新啊。所以大年初一最主要的，我们要重新开始，reset， 我们要重新再一次定位再一次聚焦，再跟神对焦，跟神对齐，我们能够寻求神的心意，走在合神心意的道路。阿们。所以牧师今天大概有3点要跟大家一起共勉的哈。那第一点就是 PPT 好像没有在跑，跑不动。好，来迎春纳福，迎春纳福。第一点，选择从饶恕释放开始，选择从饶恕释放开始。弟兄姊妹，人的一生总有千万个解不开的心结，过不去的坎儿。我们每天早上起床，或许有的人对着镜子照的时候，有时候会愤慨的，真的好像责备自己几句：为什么我不把事情做得更好？为什么我在职场上总是看到这个老板或是同事看不惯？心里想说：我能不能不要跟他相处？我能不能减少跟他一起共事的机会？有时候回到家，可能也是会嘴巴一直练一直练，结果一言不合，跟家人也吵了起来。可能在我们生活的场景，有时候我们会遇到这些事，无论是在职场在家，在哪里。那这样的日子好过吗？当然是不好过。所以我们要学会饶恕，人生的这个打的结要把它解开你才能够得到释放。有很多的专家说，我们有时候没有办法饶恕的原因，最主要的就是不知道饶恕是什么，不知道饶恕真正的定义是什么。我们常常都会有误解。在辅导的专家他讲说，其实饶恕是什么？饶恕就是放弃对仇敌生气或是记恨的权利。饶恕就是放弃对仇敌生气或记恨的权利。你对他真的很生气你真的很恨，但是你要放弃这个权利，你要放弃这个权利。第二个，你决定让自己从别人的错误和过犯中得释放。别人可能真的有一些错误，有一些过犯，但是你要从那当中得释放。第三个，不让自己长期自己的精神长期受苦，不再认为说我这样愤怒，我这样的怨恨，这个是有意义的，这是没有意义的，对你没有任何好处的没有任何好处的。你气死了也没有好处了没有气死了，这没有用了也没有好处了。第四个，饶恕就是愿意给予加害者道德性的爱，就是从一个做人，我们真的仍然要去爱他。这个是很多辅导的专家在讲饶恕，不是我们想的他若改变了，我就饶恕他；他若向我道歉了，我饶恕他；他若怎么样了，我饶恕他。那永远都做不到，你永远就是不得饶恕。所以他说，饶恕不是强迫自己去忘记伤痛、自我牺牲，也不是意味着双方不再不再需要做出任何的改变。当然要，或是加害的人，甚至他要负法律的责任。
但是饶恕更不是代表说啊，这个受伤害的人哈，这个事情哈所造成伤害的过去好像都已经过去了啊。我对加害者不需要再提防了，并不是在讲这些事情。最重要的视角是说，这个加害者他虽然可能还没有认错，还没有悔改，但是我愿意饶恕，我愿意饶恕有一些人不愿意饶恕一生被捆绑精神被折磨有一些人因为一次的失恋终身就不嫁不娶有一些人因为孩子的在还小的时候，可能父母对你的伤害错待，在你人生的路上，你不断的错待自己，也错待他人。这个是常常在家里面会发生的。有一个小故事在讲说，一对小兄弟小孩子本来就会吵嘛，那这个哥哥跟弟弟在抢一个东西，不小心就弄倒了哥哥去撞到了那个一个伤害到他的手，这个手破这个伤口破了，流血了，哇哇叫，当然就去找妈妈，哥哥你看他抢了给我打的这样了，流血流的这么严重，妈妈当然叫来呼呼秀秀，就给他上了药那叫哥哥来说，你怎么可以这样打他？向弟弟道歉，当然弟弟向他道歉了，但这个弟弟这个痛就是忘不掉他就过了几天，已经这个伤可能已经那个皮已经干皮就是已经这个伤口好一点了。但是有亲戚来了我就跟他讲你看哥哥他打我，给我打得这么样再把那个伤口再翻起来的时候，哇，不小心那个已经已经要复原的伤口又拉开了，痛得流血又流出来了，就在那边哭当然，这样的一个小故事是说，我们看这个孩子就这样他因为对哥哥很气打他受伤但是他不愿意去饶恕他再去诉说的话，就再一次把他的旧伤又翻开来。弟兄姊妹，我们常常可能在做这些事情那在新的年牧师真的非常期待，无论是我们是家人，是朋友，是同事，是哪里的人其实我们不要把这些受伤永远好像刻在我们的心摆上。我们好像都一直在这个情境当中。我们求神的话再次充满我们让我们能够愿意去饶恕。因为主耶稣对我们说：“你们饶恕人的过犯，你们的天父也必饶恕你们的过犯；你们不饶恕人的过犯，你们的天父也必不饶恕你们的过犯。”所以，当我们接受神的饶恕，神不定我们的罪，我们也能够饶恕人，不定别人的罪我们才能够得到真正的释放。饶恕是一个智慧的抉择，就是善待自己。我们不再与迫害者同住不断的怪罪不断的懊恼，让我们继续在痛苦之中。希望新的年，上帝恩典的机会介入我们的生命，让我们开始在神的手中能够写出门户的奖章。阿们。这是第一个牧师要跟我们一起互相勉励的。第二个，迎春纳福选择从和睦开始和睦开始。那我相信全世界的人跟我们都一样，都非常重视人际关系在台湾人际的关系都很密切，所以我们家庭的关系也是很密切。所以说家和万事兴，我们和气生财，我们要一团和气，天时地利人和这个都是我们很注重的。其实犹太人也很注重关系关系跟神的关系，跟人的关系，跟自己的关系，跟万物的关系很多的这些关系是很重要的。我们看到他们非常看重家庭的关系，所以家庭不能有纷争，
家庭要和睦，家庭要团结，这个家庭才能够蒙福。这次美国的总统川普的就职演说其实有人把它用的主题就是团结、力量、公平。团结、力量、公平。没有团结，没有力量，没有公平，这个国家就有很多的冲突。所以他们最渴望的也是能够恢复到信仰。感谢上帝，新的一年我们看到有世界不只是美国，包括阿根廷，这些总统都知道要恢复信仰。没有信仰，这个国家只是用人在治理，走的方向越来越偏差，走的方向不是蒙福，可能有很多灾祸等着我们。感谢上帝，我们在新的一年，盼望我们真的能够彼此和睦，彼此相爱无论是家庭，无论是教会，无论是你的职场，哪个地方我们都盼望有和睦哪一个地方我们渴望复兴？我上礼拜讲过了，这个婚礼的时候，你要复兴，就是要祷告，要合一，这两个条件没有的话，复兴不会临到。这个布道家这个目的也是讲说，圣灵不会在那个四分五裂的地方动工，因为也动不了工，所以我们唯有在合一里面，圣灵的工作，神的祝福就自然会降临我们，在我们当中。我们今天的这个经文133篇是一个上行的诗歌，大卫的诗歌。大卫真的他家庭不和造成他很大的痛苦造成他很多痛苦，所以他很渴望兄弟姐妹能够和睦同居所以这个诗歌他用2个画面来让我们知道什么叫和睦同居，这个带来的福是什么？一个就是祭司亚伦他那个膏油流到他的胡子，到他的整个衣襟，他整个身体就是神的恩膏留在了上面。然后就另外一个就是在以色列的很北边的黑门山，黑门山很高，会下雪，所以它的雪水会流下来，甚至流到很远200公里外的这个锡安山。这个雪水就好像那个甘露一般的珍贵锡安山很干燥的地方，在那个地方都没有水，可能寸草不生，但是有这样的雪水来让它能够这个所有的植物能够生长起来，而且还有那个我们吃的这个在科西玛尼园那个是什么橄榄树那几千年都还活着黑门山的海拔是2813公尺，当然跟我们玉山寺还矮，但是已经非常高了它的雪融化之后，它就会到了约旦河的上流，这个水就好像甘露一般流下来滋润大地。弟兄姊妹，上帝的恩典就是如此，上帝的恩典就如此。今天我们在这里聚集来称谢他，来敬拜他，就知道我们的神是施恩给我们的神我们要敬畏他，我们要从上帝来领受恩典。今天谈了2件事情，就是上帝的恩典。过去能够有膏油膏抹的有哪3个人可以？先知、祭司还有君王是受膏者，其他没有然后这样的从黑门山来的甘霖，竟然能够滋润到这个锡安山，这个人做得到做不到？人做不到。这2件事都是上帝的恩典。所以今天我们成为君尊的祭司，成为圣洁的国度，成为属神的子民，是谁的恩典？上帝的恩典。所以我们都渴望从神来得到恩典。当我们能够和睦同居，神的恩典就会临到，他永远的生命，永远的祝福就会临到我们。阿们吗？所以鼓励弟兄姊妹，
在新的2025年，我们就从能够彼此和睦开始，家庭能够和睦我们跟同事同工大家都能够好其实你对别人家好，人家都对你好你多一点给人家好，人家就会更多的好回馈你不要有时候都是好像都要人家对你好，你对我好，我才对你好我们能够主动的，我们能够对他好。神也是爱我们，主动的，神来呼召我们，神来拯救我们不是神来爱我们，都是主动的这个是我们盼望，当我们能够这样和睦同居今年新春，我相信昨天联联会大家一起围炉用餐今天我们也一起吃喝，其实家人一起能够相处，这都是神的恩典，这都是神的恩典其实我们年纪若是越大，就一定会有这样跟牧师同样的感受我觉得我不在乎说吃了什么喝了什么，其实我能够跟家里的人能够聚在一起特别我们看到我们又上教会，感谢主，刚才看到这个小朋友在唱诗歌的时候大家的心情感怎么样？这特别温暖特别感受看到这些小孙子他们那么可爱倘若他们真的都能够敬畏神，能够走在神的路上，其实我们的心就是这样，非常的满足，感到非常的幸福，对吗？最后一个，希望我们迎春纳福能够选择从分享信仰开始我相信我们犹太人他们每一年他们过年跟我们不同时间，他们在一起的时候，最主要就是家长一定要讲他们的祖先得救的故事，上帝怎么样带领他们出埃及，怎么样过红海，怎么样进入迦南今天我们成为基督徒，我们也要诉说上帝对我们的拯救怎么样救我们，让我们这一家能够成为他的儿女，让我们能够认识他，能够敬拜他能够服侍他感谢主，我们一起分享信仰是非常重要的我看到台北灵粮堂的大家长周神柱牧师他都不断有在分享他的一些这个脸书，然后分享他的家庭的信仰，看得都非常感动。他的父亲是信主之后，但是39岁就回天家了。他的妈妈守寡，但是带领12个孩子。最重要的就是给他们信仰，吩咐他们的就是要守住这个信仰。这个信仰是我们的盼望，这个信仰是我们的依靠。我们若没有这个信仰，我们就活不下去了。感谢主，因为这个信仰使他们12个弟兄姊妹遍布在日本，在新加坡，在台湾在巴西，在哪里都非常的敬畏神，每一个神都被神重用，所以家族不仅有很多牧师、很多长老、很多的整个在很多教会，他们都带来很大的贡献。最主要的就是他们守住这个信仰，不断在诉说这个信仰，不断在诉说他们这个家神对他们那个爱的故事救恩的故事。弟兄姊妹，我们盼望在新年你也能够分享这样一个故事，在你的家人、亲朋好友当中，让我们能够代代相传，让这个故事能够流传下去，就是上帝爱世人的故事能够流传下去。那我们在一起，当然一起分享信仰，一起过一个新年，我们也更多的相处交通，当然到处去走一走去拜访朋友可以家里面用餐，在家里面聊天，在家里面玩，无论是拿米、桌游各方面，其实让我们就是
看重我们家庭的关系。弟兄姊妹，家庭是我们实践信仰的地方。透过这个家庭信仰的实践，让我们信仰的生活能够延伸到每一个领域，而且每一个领域都因为有这样的信仰而能够领受祝福。在2025年，牧师用这3点给我们勉励，我们盼望能够天天迎春，日日纳福，就是要饶恕释放。我们要天天迎春纳福，我们就是要选择从能够和睦同居开始，我们从分享信仰开始。真的，牧师要由衷的祝福大家在新的一年能够嘴甜脸甜，嘴甜心甜那个能够来跟我一下来，脸甜嘴甜心甜。那另外一句有一句应该稍微对一下，我现在直接改，跟我念来：得人如得鱼，钱在鱼嘴里。第二句再改一下：得人如得钱，钱在口袋里。弟兄姊妹，这句话很有意思得人如得鱼，钱在鱼嘴里。耶稣要缴丁税彼得说要交，从哪里拿钱？鱼嘴里。上帝是无所不能的神你要真的要敬畏神，你要敬畏他，神要给你钱连那个鱼嘴都会拿钱给你得人如得钱钱在口袋里。你要跟你家人的关系要好，你跟你的同事关系要好，你到哪里都好的话，钱在人家的口袋里，他就要愿意给你所以孩子也是一样孩子很乖的话，人家会很愿意把这个红包给你。各位，希望新的一年大家都从信仰开始，让我们能够敬畏神、爱人，而且能够天天迎春，日日纳福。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让我们喜乐的过2025年的农历的新春，让我们聚集在你的殿中，向你敬拜向你称谢，向你发出赞美。感谢你过去的保守，也相信神，你真的是救我们的神。有时候我们遇到伤害过不去，我们无法饶恕，但是神因着你的爱饶恕我们，使我们可以饶恕，可以释放，我们不被捆绑，我们不被折磨，我们的日子不要在这种痛苦当中经过。主我们真的要弟兄和睦同居。主在新的一年，我们家庭的关系要恢复。主我们同事的关系要恢复，我们跟人的关系要恢复，我们跟万物的关系要恢复。主让我们能够知道你要我们能够敬畏你，我们跟你有好的关系，一切的关系就能够恢复。主祝我们在新的一年，我们更敬畏你，更知道依靠你，让你的话语来引导我们每天的生活。主让我们新的一年不仅脸甜嘴甜心甜，主按你所说的得人如得鱼，而且甚至在鱼嘴里的钱也要为我们效力。主得人如得钱，主在人口袋里的钱，他们都甘愿为我们效力。让我们能够经历到新的一年，恩上加恩，利上加利，福上加福。献上我们的感谢祷告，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我们将一切的荣耀归给神，哈利路亚。我们感谢主任牧师能够在新的一年呢，把这样宝贵的信息赐给我们在座所有的弟兄姐妹的身上。那么刚刚呢，这一句话说得人如得鱼钱在鱼嘴里我相信呢，现在大家的钱都在红包里那我们现在呢要来做新春的这个感恩奉献那么奉献，如果我们在座当中，如果你是第一次到教会，你还是不清楚明白
奉献的真理的时候，没有关系，你带着感恩的心到神的面前哈。那我们要这个之前敬拜团要来先带一首应许的这个诗歌。那应许诗歌结束之后呢，等一下我们在奉献呢会有几个程序。那么容许小弟在这里来跟报告，我们今天呢主堂、副堂还有楼上、楼下外面我们大概都是满的所以呢，我们在主堂的弟兄姐妹，你们就先坐在这边咱伫主堂的兄弟姊妹，咱拢先坐伫内面咱等下这个吟诗到一段落的时阵呢咱要开始来奉献。那么这个奉献呢，咱首先呢，咱要请这边上联的兄弟就是圣歌队式。就是圣歌队式上联的兄弟大声上联的兄弟了后呢，咱要请伫外面、伫副堂、伫亲子室在亲子室的我们要从后面的来开始，外口甲副堂、楼顶拢了后，咱甲对主堂两侧那么咱对除了上联的伫遮奉献了后。请咱对咱的牧者的这个新唱呢，你会当摕一包上带着上帝的祝福内底听讲有那个有10块啦还有10块，钱在红包里啦钱在红包里有10块，但是10块无重要，重要是上帝在新的年里面呢，伊要将这个应允的话，将这祝福的话，祝福咱大家迄个10块加4个零变偌济。10万啦，加5个零变偌济，100万啦愿上帝赏赐咱，也互咱伫新的一年，咱的丰盛的稳定那么咱对两边行来的时阵呢，咱对中央来出去对中央出去。所以我的左侧这边呢，我们要请牧原长老来指挥；右侧这边我们请招娣长老来指挥好，这个时我们请敬拜团，我们来唱应许这首诗歌。有许多的应许告诉我，神是信实公义。PPT 请记得放。他帮助我，使我一生富足，使我心得到满足。多种的多收，少种的少收。这话是真的，阿们。多种的多收，少种的少收。这话是真的，阿们。从头，圣经有许多的应许告诉我，神是信实公义。他帮助我，使我一生富足，使我心得到满足。多种的多收，少种的少收。这话是真的，阿们。多种的多收，少种的少收。这话是真的，阿们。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的赐福一年比一年的多，上帝的恩典，如果你开口向他祈求的时候，神的恩典是丰富的。我们这个时刻在全新的今年咱加新加年头咱的加为初一，咱要用上大的感恩来奉献伫主的面前。这个是咱伫诗歌的这个当中咱要开始来奉献咱来先请上联圣乐队。生活是真的，圣经有许多的应许告诉我，神是信实公义。他帮助我，使我一生富足，我心得到满足。多种的多收，少种的少收。这话是真的，阿们。
手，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好，我们请在外面的，从我们的儿童牧区，还有在外面的我们的弟兄姐妹，好，你们从中间走过来，请先从中间走过来，从两侧回去啊，从中间走过来，从两侧的走廊回去，是我的精神满足，我心得到满足。多重的多手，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张秘长老，你在哪里？张秘长老，多重的多手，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多重的多手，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多重的多手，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曾经有许多的应许告诉我，神是信是公义，他帮助我，使我一生富足，使我心得到满足。多重的多手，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多重的多手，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弟兄姐妹，我们教会在主堂。我们教会呢，在主日的当中，我们有分开总共有4场的聚会哈。光是一个主日有4场的聚会，有很多弟兄姐妹我们都没有见过，都没有看过。今天坐在主堂的弟兄姐妹，你们很有福气哦。大家看一下哦，原来这一位也是我们的会友如果等一下呢，我们还有结束的时候，我们在外面呢我们会有一个联谊那么我们在联谊的时候，请大家再好好的寒暄问答问候好，我们继续来唱上帝的应许在我上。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多重的多手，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这边也可以走，这边也可以走，那边塞车好，从这里。有许多这边也可以走，从这边部分的人走这边。是信是公义部分的人走这边帮助我，使我一生富足，使我心得到满足。多重的多手，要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多重的多手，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多重的多手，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多重的多手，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圣经有许多的应许告诉我，神是信是公义，他帮助我，使我一生富足，使我心得到满足。好，现在后面穿红衣服很高的，这么喜欢来回应我的会友从美国回来的，这话是真的阿们。多重的多手，压少中的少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多重的多
中哈，两边来指挥呢，招地长哪里又跑到哪去了？真的，往家中，往家中。他帮助我，使我今生满足，使我心得到满足。多重的多手，小手的小手，这话是真的，阿门。多重的多手呀，小重的小手，这话是真的，阿门。多重的多手呀，小重的小手，这话是真的，阿门。多重的多手呀，小重的小手，这话是真的，阿门。有许多的应许告诉我，神是信是公义，他帮助我，使我一生富足，使我心得到满足。多重的多手呀，小重的小手，这话是真的，阿门。多重的多手呀，小重的小手，这话是真的，多重的多手，多重的多手呀，小重的小手，这话是真的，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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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重的多手呀，小重的小手，这话是真的，多重多手，多重的多手呀，小重的小手，这话是真的，阿门。多重的多手呀，小重的小手，这话是真的，阿门。有许多的应许告诉我，神是信是公义，他帮助我，使我一生富足，使我心得到满足。多重的多手呀，小重的小手，这话是真的，阿门。多重的多手呀，小重的小手，这话是真的，阿门。弟兄姐妹，我们一起起立来唱这首。多重的多手呀，弟兄姐妹，我们一起起立来唱这首上帝的应许在我们当中。阿门。多重的多手呀，小重的小手，这话是真的，阿门。圣经有许多的应许，我们拍手来唱。神是信是公义，哈利路亚，感谢主。
我一生付出，使我心得到满足。大声的向啊，多久你多手，要小众你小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啊，多重你多手，要小众你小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啊，多重你多手，要小众你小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啊，多重你多手，要小众你小手，这话是真的阿们。哈利路亚！我们拍手，将一切的荣耀都归给神，感谢主，赞美主。我们一起来祷告。是的，主啊，少种的少收，多种的多收，这话是真的。主啊，你的应许从来就不会落空。主啊，你应许的话从来就必定要实现。主啊，你说我们要得人如得己。主啊，我们要得人也要拿如得钱。主啊，在新的2025年，主啊，让我们经历好像以撒单单的信靠神，在荒年撒种也能够收成100倍，日增夜盛，成为大富户。神啊，你是赐福的神，你要使我们一生得着富足，一生得着丰盛。主啊，祝我们弟兄姊妹在新的一年能够凡事亨通顺利，身体健壮，如同灵魂兴盛一样。我们能够用我们的感恩献在你的面前，愿你悦纳我们所献上感恩的祭，也加倍的纪念我们30倍、60倍、100倍的赐福给我们。我们将感谢祷告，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感谢主，赞美主。弟兄姐妹先请坐。今天呢，我们新春称谢礼拜，刚刚主任牧师讲到半个小时，但是呢，我们刚刚整个的奉献是从10点20分到现在10点40分，我们奉献的程序总共走了20分钟。哪一个教会人多到走路要走20分钟？感谢主，好不好？在这里呢，在新的一年，给我们全体的右昌教会的弟兄姐妹们，我们要有一个共同的意向哈。如果大家觉得我们的主堂太小，那我们大家祷告哈。我们右昌教会要在右昌地区呢建立新的一个地标，让我们一起用祷告，我们能够建立一个2000人的会堂，好不好？哈利路亚，感谢主，这是我们2025年我们新的意向，新的盼望。那么每年呢，我在带这个拜年我都绞尽脑汁虽然这很简单的歌，但是后来呢，我想说每次唱恭喜恭喜恭喜你会给我唱到流行歌曲去了。所以为了做一次我特别这个刚刚的这个 PPT 我把这个里面的这个内容已经有传给我了啦我传给我就是我现在请大家先来看一下啦恭喜恭喜，这个总共有3节的这个歌词其中第2节跟第3节你不要给我唱到流行歌曲去了啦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请 PPT 来看一下，来这是第2节我们唱华语的啦，就唱有一位和平大人君，他是全能的上帝。不是我练呢，等一下是你们要唱来，我们一起来读，来，请来。有一位和平大人君，他是全能的上帝，依靠他要得平安，要得新生新希望。第三节。愿主耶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愿圣灵的感动，常常与你同在那这个词呢就套上
恭喜恭喜恭喜这样子了哈。好，但是这是第二首的诗歌哦哈。那么我们第一首呢，我们要来唱好心情，好心情很重要。啊，人有好心情，人逢喜事精神爽。心情好的时候呢，做什么事情都顺利。如果你希望全新的2025年让我们凡事亨通的话，那我们就起立来唱这首好心情。愿你有个好心情，平安喜乐在心里，让我们来祝福你。每一天有盼望，有能力。耶稣爱你，耶稣爱你，爱你，让他爱围绕你。喜乐充满你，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好，我们唱第一节就好。愿你有个好心情，平安喜乐在心里，让我们来祝福你。每一天有盼望，我们跟左右隔壁讲，耶稣爱你，跟隔壁讲，耶稣爱你，我也爱你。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好心情，地界，天天有个好心情，平安喜乐在心里，让我们来祝福你。每一天好好换一边跟他讲，耶稣爱你，我也爱你。新的一年，愿上帝的爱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耶稣爱你，耶稣爱你，爱你，让他爱围绕你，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我们请你念小声一点。我从台上看下去，大家好像心情不大好，昨天都很晚睡啊。那个耶稣爱你的时候，要展现你漂亮的这个笑容要展现你漂亮的笑容。耶稣爱你，爱你。刘长老60几岁都会摇，都会跳了哦，比我年轻的更要跳哈。好，我们再唱最后一个。愿你有个好心情，平安喜乐在心里，让我们来祝福你。记得你们的笑每容。天有盼望，有能力。耶稣爱你，耶稣爱你，爱你，让他爱围绕你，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来，我来，打旁边的人肩，耶稣爱打旁边的人肩。你，让他爱围绕你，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再次耶稣爱你，耶稣爱你，爱你，让他爱围绕你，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稍等一下。耶，还没有，哎呦，继续。告诉旁边的人，心情好一点，好一些了吧？每天好心情。来，最后我们大家一起唱。每刚刚呢，我们的儿童部区在唱诗歌的时候，欧牧师说好像国际记者会，那我刚刚那种场合呢，好像国际演唱会台上的五虎将要唱，带给上帝的喜乐，带给我们希望。全新的2025年，我们所有参与这一场新春称谢礼拜的所有弟兄姐妹们，真的每一个人好心情，
然后每一个人好喜乐，阿妹好，让每一个人好快乐啊阿妹！让我们快乐一整年，你讲好不好？好好，我们一起来唱，恭喜恭喜！耶！每条大街小巷，每个人的嘴里，见面第一句话就是恭喜恭喜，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每条大街小巷，每个人的嘴里，见面第一句话。就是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有一位和平大人君，有一位和平大人君，他是全能的上帝，依靠他要得平安，要得新生新希望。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有一位和平大人君，他是全能的上帝，依靠他要得平安，要得新生新希望。恭喜恭喜恭喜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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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愿主耶稣的恩惠，愿父上帝的慈爱，愿圣灵的感动，常常与你同在。恭喜恭喜恭喜你！原住民要恭喜，原住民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恭喜恭喜恭喜你！愿主耶稣的恩惠，愿父上帝的慈爱，愿圣灵的感动，常常与你同在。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好，等一下，现在来左右，对，左右哈，来这边我拐，我中间中央我为主，这边向右转，这边向左转，啊，这边向后面来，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恭喜恭喜恭喜你！楼上的也要，恭喜恭喜恭喜部长们也要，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哈利路亚，拍手。好，来，我们向左向右转，刚刚那个动作哈，啊，向左向右转，我也有准备词哈，啊，跟着我练哈，啊，我们左右我们一起来讲说，耶稣在家家平安，耶稣在家家平安，耶稣在家天喜乐，耶稣在家天喜乐，祝福新的一年，一起讲，祝福新的一年，身体壮如虎，身体壮如虎，干活不辛苦，干活不辛苦，赚钱不生疏，赚钱不生疏，悠闲像老鼠，悠闲像老鼠，浪漫是乐谱，浪漫是乐谱，幸福快乐，幸福快乐，大声讲，非你莫属，非你莫属。
为上帝的话天天赐福在我们当中。这个时刻，咱们来唱基督教的国歌，耶和华是我妈妈。我们音乐开始的时候，咱们来吟这首诗歌。田中的别人诗，无欠亏什么。山顶的百合花，春天很香味。常用的别人诗，无欠亏什么。山顶的百合花，春天很香味。总是专定的上帝，为你受事真好奇，我的像我的决心，献出疼痛的运气。要和我祝福满满，亲像海边土沙，阮的主爱你到万岁啦。我要野手见白云，出欢喜的大声，我要亲像伊命永无散。田中的别人诗，田中的别人诗，无欠亏什么。山顶的百合花，春天的香味，总是专定的上帝，为你受事真好奇。我的主啊，的决心，献出疼痛的运气。也去咱的手来吟耶和华是我耶和华祝福满满，亲像海边土沙，阮的主爱你到万岁啦。我要野手见白云，出欢喜的歌声，我要亲像伊命永无散。祝福我。耶和华祝福满满，亲像海边土沙，阮的主爱你到万岁啦。我要野手见白云，出欢喜的歌声，我要亲像伊命永无散。亲像伊命永无散。我要亲像伊命永无我亲像伊命永无散。我要亲像伊命永无散。你们可以平安气。在崭新的2025年，耶和华祝福满满，祝你们天天迎春，日日纳福。得人如得以，得人如得钱，神恩满盈，福杯满溢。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交通感动，常与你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门。2025年新春晨谢礼拜，我们所有的程序到这里结束。等一下，我们在教会的广场有茶点的联谊哈今天是大家团圆的右上教会弟兄姐妹团圆的大日子，有很多从外地回来也从美国回来的哈。那我们呢能够在这里彼此的请安问候哈在这里呢要报告一件事：你能吃尽量吃你能吃尽量吃。你能喝尽量喝，但你千万不要包，不要大包包小包，记得不要包。好，我们请起立。好，我们请到外面请到外面
好，这个时刻我们联谊的开始。如果方便的话，那个长子，麻烦你时间许可的话，长子麻烦请留下。好，我们一起整理今天新春的奉献，谢谢。好，我们的灯先不要关哈，灯先不要关，前打开有很多人要照相哈，灯先不要关，谢谢。灯先打开一下好了哈，让大家拍个照，快。春天很旁边，总是转念的上帝，为伊想事真好奇，乌地像我的假心，献出疼痛的运气，也予我祝福满满，亲像海边雨伞，阮的厝爱。我要野手甜白云，出欢喜的歌声，学着亲像伊命永无散。田中的白莲心，田中的白莲心，无嫌过啥年。山顶的白马尾，春天的旁边。总是转念的上帝，为你想事真好奇，看着像我的假心，献出疼痛的运气。举起咱的手来迎耶和华祝福，耶和华祝福满满，亲像海边雨伞，阮的厝爱你到万岁吧。我要野手见白云，出欢喜的歌声，为了亲像伊命永无散。也予我祝福满满，亲像海边雨伞，阮的厝爱你到万岁啦。我要手甜白云，出欢喜的歌声，学着亲像伊命永无散，亲像伊命永无散，学着亲像伊命永无散，亲像伊命永无散，学着亲像伊命永无散。
实现